这里就是汤王，阳明山的汤王。在下面去汤汤汤汤，哎，给我看一下哈，那个是八卦的一个党旗，人民党的一个党旗啊，那个就是党徽，党徽跟国徽差别在哪里？你们看一下，你没帮我掰一张。好，那个触角有没有十二道光芒的触角，不是接触到那个圈圈？这就是国民党的党徽。来，视频先看我一眼。哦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哎，好。无限的放光，无限的啊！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右前方的那一座，这个说海拔6,300，上去下来1个小时就够了啊。整个后面哈，这座山，后面，好吗？满意吗？好，接下来我们上车，好，我们赶快，因为我们时间。